继续关心美国消息，国际佛光会圣地亚哥协会在日前举行了秋季联谊活动，邀请佛光人还有亲友团一起出席，由辅导法师一宣法师带领大家一起到圣地亚哥海港来搭船欣赏海湾美景，共度一个欢喜轻松的联谊活动。法师还有师兄师姐们开心的在海港合影留念，气氛相当愉快。国际佛光会圣地亚哥协会举行了秋季联谊活动，由辅导法师一宣法师带着60多位的佛光人和亲友团来到了圣地亚哥海港搭船出游。在全程来回2个小时的航行当中，师兄师姐们有人是在船舱中聊天联系感情，还有人是在甲板上欣赏整个海湾美景以及附近的大型船只，顺便用相机记录下眼前所看到的好风光，一刻都舍不得休息。最后，大众在船上合影，留下佛光人最灿烂欢喜的回忆。而结束了海湾的游览行程之后，大众还一起享用了精美素食，才各自回家，让这一次的联谊活动圆满成功。联经卫视美国圣地亚哥综合报道。